面的时候，你就变成我的命，我对你的感情也会使我生病，背上背包想带你去旅行，我所有的承诺都会如期履行，我想和你一起逃学，带你看演唱会，有人的灵魂想对你思想犯罪，他们都说我们两个特别相配，对于这份感情来说不会浪费，到我有天上课的时候突然会瞌睡，傍晚的时候在马路边也会喝醉，我们只是谈论现在，但是从不会说未来，就算丢失了记忆不会忘记对白，我们一起坐的风筝突然也会飞，如果有天从头再来我也会去追，不管你说的话做的事对不对，站在我们的角度生活也不会无畏，梦想成为校长，只憧憬一个女学生，虽然距离有限但是爱意无限横，整个世界都是为你挖好的坑，我就像一座高山只会给你攀登，护着该死的心跳我会为你举祷告，要掀起我吵闹，为你真的快疯掉，为你购买电影票，结局真的难预料，喜欢和你去拍照，让我上瘾的主要，我总是患得患失缺少安全感，可你总会把我控制像考试般填满，以后我们有了彼此不会再孤单，不会扬起孤帆封闭自己再出山，从此你的心情随我起飞降落，我的灵感来自于你，可以让我创作，打开我的内心给你看波澜壮阔，为你写的情歌每首都为你唱过，我想为你费心对你照顾，我想带你。